老弟，这么多年被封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苦了你了。你放心，等靠岸了，我一定上去先砸了那小破庙，给你和蛇兄弟报仇。 又一位老朋友，黄眉莫不是把老朱的旧友都抓来了？是仇人，非礼勿听，打个招呼。你这小儿，想我哑性。 哎，你大爷！我滚！啊！中了雷电，骨软筋麻，老爷！
虚狗老弟好丹药，依他的脾性，准是又在哪个丹炉前摇扇子。虚狗老弟一探。 吃了我吧！小生来此山中寻宝，不想遇见了妖怪，幸得英雄搭救，待宝物到手，定与英雄同享。哎，都说此地乃西天佛国，为何竟是妖魔呢？若就入险境，可否再请英雄帮助帮助？ 稀奇古怪，圆溜溜，青皮红肉黑骨头，这冰天雪地的，
该去哪里找寻呢？稀奇古怪，该是歇够了。走走走。